伊朗第三大城市伊斯法罕的舊城區商店關門，抗議者呼籲在庫爾德伊朗婦女阿米尼死亡後舉行為期三日的全國罷工。蘇丹軍政府和民人領袖簽署了向民官統治過渡的初步協議，目的是結束自從一年前政變以來該國的嚴重危機。敘利亞南部城市斯威達至少有兩個人喪生，之前有幾十名不滿經濟狀況的示威者在星期日衝入州長辦公室，並且同安全部隊發生衝突。南韓25,000名貨車司機因為最低工資問題在六個月內第二次舉行罷工，總統尹錫月指責他們挾持國家經濟。巴西足球傳奇人物比利的粉絲在聖保羅的一間醫院外舉行首夜活動，他正在當地接受癌症和新冠病毒治療。